昨天因为天气的关系，没办法好好拍一下山中城堡的外观。那今天早上的话，天气蛮不错的，所以我们看一下山中城堡整个它民宿的外部环境怎么样。那到这边的话，就是他们正门的部分。正门就可以看到他们有一个民宿的标章。那往后面走的话，是可以到他们后面的停车场。这民宿它还有搭一个太阳能光电的并联系统。然后往后走，哇，这里环境真的很山里啊，虫鸣鸟叫的很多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土地公庙吧，这边就是它后面的外观了。昨天我们住在一楼，那它二楼的部分有两个房间，然后是都有阳台的哦。然后三楼的部分就也是房间，四人房。好，外部环境介绍完毕，我们要进去咯。好，我们现在到民宿山中城堡，我们上去看看。好，走。哇，一上来耶，好厉害。这是第一个房间，哇，视野好棒哦。厕所，我们去下一间看看。哇，这间是挑高的哎，哇，好漂亮哦，上面还有一个楼中楼，好像是哦。一二三，来，我们上去看看。四两，哇，好。我们去别间看看。哦，这间是一个双人房。这是楼中楼，小韵等一下。这还是楼中楼。楼中楼。好，我们是。哦，好，看你。哇。你要躲哪里？那个爸爸讲那个。你要躲这个吗？好，看看，它还有一个三楼的，我看看。你，好看一下啊，等一下我看。哇，这里有个床，浴室，楼顶有一个房。外面也有很漂亮的风景哦。好，介绍完毕。刚刚忘了介绍，一楼还有一间房哦。这是一个很温馨可爱的房间呢，四人房。哇，床上还有两个小娃娃，这个是芝宝跟航航最喜欢的娃娃。好，我们今天睡的房型就是这些咯。厕所是开放式的，跑到外面啊，厕所里面这样，还不错啊。OK。哦，这里好多好料的哎。我晚上来煮火锅，因为外面下了太大的雨。然后呢，听那个老板说呢，这个礼拜天气都不是很好。那刚好我们也很幸运碰到了大雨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在民宿。真的很幸运呢，在这边煮火锅，度过一个温馨的夜晚，也不错啦。其实啊，就是买了很多料，大人小孩能吃的我们都买了。OK， 啊，这是第二锅喽。晚餐吃这个会不会太丰富了一点？还好啦，下
下雨天就是要吃火锅呀。对啊，暖暖身体，对不对？开心啊，有肉有虾仁，贡丸各式饺类。对，小朋友吃完了在旁边躺着，悠闲看电视。对，太累了。好，继续吃吧。你们要干嘛？去哪里？好了，在这边开心吗？好。吃早餐了吗？吃怎么样？还不错啊，这蛋好可爱，方块蛋。而且吃蔬菜超好的，清清肠。哎，吃饱，sit down，OK？ 不错。sit down， please。肉松配稀饭真的是非常好吃，然后拿了一些小菜。好。